这是 Alice Lee 台湾为 LibriVox 所作的台语唐诗录音，第70首《渔翁》，柳宗元作。渔翁夜傍西岸宿，晓曲清香人初着。烟消日出不见人，二奈一声山水绿。会堪天际下中流，岩上无心云上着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